不怕狂风一片，就怕贼风一现。养鸭子就怕感冒受凉，就怕有漏风的地方有贼风。但是大部分朋友对贼风的理解可能有些片面了，他就认为这些门缝啊、窗户缝啊或者墙上它有漏风的地方，它穿进来的这种又快又凉的风，它就是贼风啊。这种理解吧就很不全面。你这些门缝啊、窗户缝啊，包括天窗啊、墙缝，它就在那里，它这个地方漏风，而且你不难找出来啊。况且这个鸭子它也不笨啊，有这个风穿进来它凉，它是会躲的，它就往没风的地方躲，它就会出现那种聚堆啊、取暖这种情况。这些其实你是很容易找到的啊，鸭子也很容易躲开。那这些风它是贼风吗？什么叫贼？它是偷摸的进来的吗？这些风其实是明着进来的，就这些缝它永远是在这儿，然后这个地方会漏风，它没有偷偷摸摸的，所以说它其实很难形成咱们理解上的贼风，就是硬吹鸭子，是不是？其实贼风这么理解啊，就是相对于这个身体来说的啊，就这个风侵入到机体了啊，它侵入机体的过程中，它会被免疫系统主导啊，它会被这些气血给化解掉啊，它一般它是侵入不进来的。但是这个贼风呢，它比较贼，它可以趁其不备啊，它就是能绕过咱们的这种气血，绕过咱们的这种免疫系统，这时候进来的风它引起发病这时候的风其实才叫做真正的贼风。那什么情况下风能够绕过免疫系统能够躲开免疫系统进入体内去破坏呢？其实就是鸭子相对来说气血比较低免疫能力比较差的时候这个时候正好风进来了，它就能够绕过免疫系统它就进入机体，就形成发病。它这个时候是贼风，也是这个发病感冒的这个元凶。咱们也可以这样理解就是说这个风从窗户从门缝进来，如果这个鸭子它正在吃料，它正在撒欢，正在活动，它这时候散热很强气血很旺盛嘛，那它被这个风吹到，它就不容易感冒，那这个风它就不是贼风。但是如果这个风还是从门缝从窗户这些地方进来，这个鸭子它正在睡觉它活动很少，它全身是一种收敛收藏的状态，这个时候如果鸭子被这个风吹了，它就相对的就更容易被侵入进来，形成感冒所以同样的风都是从这一个地方进来的风，因为鸭子的状态不一样它就成了贼风了。所以说咱们防感冒、防受凉、防贼风这件事上要注意这种状态就是鸭子这种气血差的时候或免疫力低的时候，那是什么时候呢？后半夜后半夜鸭子大部分都趴那不动弹，整个的代谢是非常慢的，气血是比较弱的，免疫能力相对的差。咱们这些密闭棚呢，后半夜肯定要剪风机收风口，更重要的是要注意一下这个风速不要让风速过快，因为你剪了风机了，收了风口了，如果你风口收的过小，它一样会风速很快，是吧？那简易棚呢也是要收风口，但是要注意特别是到很寒冷的季节，风口要错位开就是尽可能的减少棚里的对流风。你正对的两个风口是容易外边刮风的话，棚里会形成这种对流的就是说不要让鸭子在这个代谢低的时候被风直吹到更不要去捂温度一旦捂形成了这种闷热，那你早晨起来一通风被风一吹，这个体感温度下降是很厉害的，就直接感冒了嘛这就是对贼风的一些理解吧棚里边吧总会有风，没有风也养不成鸭子，但这个风它是不是贼风，它取决于风强不强，更取决于鸭子的这个身体状态。咱们管理能够做的就是尽量的避免强风硬吹，更要避免在鸭子身体状态不好的这个时间段上被风吹到。今天就分享这些个人观点仅供参考，喜欢的朋友双击屏幕点点红心。